和贵人分手后，娱乐圈的残酷在景甜身上表现得淋漓尽致。要说上半年最频繁登上热搜的女星，那肯定非景甜莫属。只是这背后的原因却有些让人难以启齿。她的前男友奥运冠军张继科实际上却是个嗜赌成性的赌徒，他在娱乐圈中到处借钱赊账，还在还不起的情况下将景甜的私密照泄露给了债主抵债。一向被称人间富贵花的大甜甜瞬间成为了所有人心疼的可怜小女孩。要知道曾经的景甜流量和资源两手抓，尽管名气不大，却有无数大咖跟她搭档为她铺路。这一切的一切都是从她与生命中的贵人分手后开始转变的。2004年刚在北舞学了一年的景甜毫不犹豫地办理了退学，转头加入了星光灿烂影视公司，重新开始学习表演。两年之后她以优异的成绩考进了北影，成为了北影最新一届的校花，还和郑爽、阚清子成为了同班同学。说来巧合，这三个女人在后来都在爱情上栽了跟头。不过那时候的景甜已经跟身后的金主陆征牵起了手，对方将她照顾得妥妥当当，一切外界的纷纷扰扰都与她无关。那家名为星光灿烂的公司实际上却只有景甜一个艺人，公司投资的每一部剧都有景甜的身影。可以说这家公司的成立的目的就是为了捧红景甜。18岁的甜甜天真单纯，与世无争，她所做的一切都只是出于兴趣。就像是她突然说想唱歌，陆征就专门将圈子里最有才华的音乐人张亚东请了过来为她制作专辑。在景甜之前，张亚东合作的都是王菲、朴树等知名歌手。面对天赋极差五音不全的景甜，她却要放下架子低声陪笑，还要每天负责哄大小姐开心。就这样景甜笑着录完了自己人生中的第一张 EP 你是谁。歌录完了，这不还得有个人为甜甜拍 MV 吗？于是鬼才导演宁浩又被拉了过来，放弃任何工作专心为甜甜公主拍 MV。 在此之前，宁浩暴脾气的性格在圈子里传得人尽皆知，但是当面对被资本力捧的景甜时，宁浩也没了脾气，变成了一头温顺的绵羊。可是尽管有鬼才导演宁浩和王牌音乐人张亚东的全力打造，景甜却依旧不温不火，歌声也没在娱乐圈激起几片浪花。眼见小姑娘一脸失落，眼角通红，陆征自然不舍得她这么受委屈，大手一挥又安排甜甜学着演戏。刚一出道，景甜就跟赵薇和刘烨两个实力派演员合作，出演了电视剧《一个女人的史诗》。她在其中饰演的是两人的女儿欧阳雪，是作者严歌苓与自身形象设计的角色。该剧正式拍摄之前，严歌苓称欧阳雪是整部剧中的灵魂人物，评价景甜为既有文学气质又清纯可人。这话说的确实有道理，那时候的甜甜只有18、19岁，嫩得像朵娇艳欲滴的鲜花，再加上从小跳舞培养出来的独特气质，身穿军绿色服装的景甜看起来如出水芙蓉般动人。可能就是造化弄人，拍完这部电视剧的景甜只火了短短一段时间就被大众所遗忘。但是这次她并没有因为自己的遭遇悲伤难过，因为她已经接下了人生中第一个代言，美国西北樱桃协会。美国西北樱桃协会挑选代言人的标准极为苛刻，必须是时下最火、最甜美、外形最出众、最清新的玉女偶像。在她之前，只有梁咏琪、许慧欣和台湾美女组合蜜雪薇琪四位曾获得如此殊荣。2007年，景甜被指定成为当年度西北樱桃代言人，受到了华盛顿州长的热情款待。在别的同龄女星还在为了女二号、女三号抢位撕逼的时候，景甜已经站到了他们一生都可能无法抵达的高度。2010年，景甜作为女主角与张丰毅搭档，出演了耗资5000万的电视剧《孙子大传》。一罗这个角色非景甜莫属，这是该剧导演刘星刚对景甜做出的评价。在这部剧中，一罗也是贯穿该剧始终的画龙点睛式人物。结束拍摄之后，剧组上下都表示景甜的演技十分精湛，正是由于她入木三分的人物演绎，才使这种张力发挥到了极致，演绎了一个形象丰满、性格突出、敢爱敢恨的春秋时期女性形象伊罗。不过到底是畏惧景甜背后的资本，还是真心被她的演技打动，相信每个人有每个人的看法。拍完电视剧，景甜又转战大荧幕，和孙红雷、金喜善、中景贵义等大牌明星合作主演了电影《战国》。这部中日韩三国演员共同打造的电影整整耗资 1.5 亿，是同阶段花费最高的一部电影，光是主演孙红雷的片酬就高达1200万。在拍摄期间，景甜由于没有专门学习过如何表演，总是屡屡出差错，而其他久经沙场的演员们自然担负起了教她演戏的责任。但是这部剧的唯一目的就是突出作为女主的景甜的美，
时不时就不顾剧情来个全脸特写和慢镜头，根本不需要任何演技。而饰演权谋家孙膑的孙红雷，从头到尾都无心钻研战术，反而一心沉迷于美色，就连知性优雅的女神金喜善也只能沦为衬托景甜这朵鲜花的不知名绿叶。结果显而易见， 3.9 的评分称得上是孙红雷从业以来的最大侮辱。后来孙红雷在采访中表示，当年那1000多万的片酬自己早就全部退了回去，想必实在是不堪回首自己曾经的悲惨经历了。而战国所收获的票房也仅仅只有8000万，连本都没顾上。一部电影失败，景甜并没气馁，因为背后的大山已经给他提供了重头再来的勇气和机会。但是吃瓜群众们如果到这时候还没发现问题不对劲，那就有些不称职了。那阵子景甜背后有金主的消息在网上传得沸沸扬扬，无数人都在猜测到底是什么身份才能为景甜提供这么多资源。由于景甜经常出席万达名下的商演活动，不少网友跑到了王思聪社交账号的评论区问是不是他爹王健林包养的景甜。结果王思聪直接来了句，我和我老子是不会这么 SV 花钱捧女明星的。除此之外，他还隐隐透露出了景甜能拿到这么多资源确实有内幕。这几句话不仅吃瓜群众的好奇心掉到了更高程度，还把景甜背后有金主这件事儿给彻底坐实，变成了圈内公开的秘密。那之后景甜直接成为警察故事2013的女主，跟成龙大哥合作。别的女星需要讨好八戒的成龙，在景甜这里就像是个温馨体贴的大叔，满满都是对晚辈的关心照顾。在甄子丹的电影特殊身份中，景甜依旧是大女主，饰演一位身手利落又能打的内地女警察。别的不说，至少甜甜的敬业态度是在的。剧中有一场高难度极易受伤的打戏，甜甜毫不犹豫就选择了自己上阵，摔得清清子子。一年之后，甜甜又跟周润发、谢霆锋这样的大咖合作，还跟发哥来了段暧昧无比的感情戏，轻轻松松走到这里，谁还不知道景甜背后有金主撑着？也正是那段日子，京城四美的称号也被安在了景甜身上。其他三位分别是白冰、韩雪、甘薇，据说身份背景跟景甜不相上下。冰雪微甜，非常有钱，这句朗朗上口的口号很快就传遍了整个娱乐圈。与此同时，景甜的一张自拍不小心曝光了自己的金主陆征，随后她表示自己背后的靠山其实是自己的男朋友，是他鼓励自己拍戏表演，给自己提供了最大助力。既然自己已经曝光，陆征想要捧红景甜的手段也更加毫无顾忌。2015年，景甜主演了张艺谋与好莱坞知名团队合作的电影《长城》。这部电影光是拍摄就用了3年时间，而背后超过1300多人的制作团队，竟是来自37个国家的优秀人才。景甜能够参演这部电影，陆征的实力再次让人大开眼界。这还不算完，拍完《长城》之后，景甜再次参演了好莱坞的动作冒险片《金刚骷髅岛》和《环太平洋二》。虽然在国内没什么名气，但却确确实实站在了事业发展的最顶峰。2017年，无论陆征怎么送资源都红不起来的景甜，却意外因为一场直播进入了观众视线。对着镜头洗脸展示素颜的景甜，毫无身为大明星的架子，普通又可爱，像是万千女孩中的其中一个。这样的景甜与传闻中的美艳女星有着极大差距，吸引了无数粉丝。也是这一年，景甜与陆征分手，在微博官宣自己变成了单身。没了精致包装的景甜，将自己可爱讨喜的真实本性暴露在了镜头下，反而比之前更有名气。此外，她转换形象大胆尝试的网剧《司藤》也成功让景甜彻底爆红。到这里，尽管景甜没有了贵人相助，看起来却依旧在朝好的方向发展，直到她遇见了渣男张继科。这么多年来，景甜一直被陆征牢牢地护在掌心，这也导致她像一只不谙世事的小白兔，极容易掉入他人陷阱。刚宣布二人恋爱的消息时，张继科的粉丝还在嚷嚷景甜配不上他。可当张继科赌博的不良爱好被曝光，他将景甜私密照发给债主抵债的行为也彻底堵上了那批粉丝的嘴。后来有网友扒出景甜那阵子接受的采访，他说感觉自己的世界都要崩塌了。但是从未经历过此种打击的景甜聪明又勇敢，他拿起了报警这个最有力的武器维权。好在景甜成功用自己的努力又重新站了起来。喜欢一个人不是错，信任对方也不是错，这一切都是张继科个渣男毫无道德底线做出的错事，景甜不该为他的错误承担任何责任。唯一希望的就是接下来的日子里，人间富贵花大甜甜能为大家带来更优秀的作品，凭自己的演技说话。